来棒子，阿笨，我们靠你了，我们希望放在你身上。口才很好，你是我们口才王，拜托。有信心好，好来，来前进一点哦，来保持微笑，记住了哈。开始，从一进棒棒糖就觉得你长得好丑啊。是，我是，但是你24岁了还演十八禁不禁。至少我还演到18禁不禁，你演不到戏。是，我是，但是你真的是唱歌很弱。是，我是，可是你唱歌很好，可是每次都没有晋级。是，我是，但是你是同性恋最爱。是，我是，至少我还受同性恋欢迎，你连秃头都没有受欢迎。是，我是，但是他们没有反应。我的屁股就是没有，不过你的头发已经越来越少了，觉得人生很没有价值。是，我是，但是拍戏都没有睡觉，脸快烂了。没啊，是，我是，虽然我拍戏脸快烂了，可是还是比你帅。是，我是，但是在我心目中你是最丑的，我还是比你帅。是，我是，没关系，我很多人支持我，可是你很丑。已经有两次了。好，来来，小 T 要回来，加油。是，我是，上次我朋友说他在 gay bar 看到你。是，我是，上次我朋友他说他在人妖 bar 看到你。是，我是，是我没办法哦，认输吗？撑不下去，我累了，是不是？给小 T 拍手，他好厉害，你很厉害，你有机会的本来，但是我们阿本更胜一筹了吼，两个人算你够厉害，节目效果，节目效果啦 ，gay bar 跟人妖 bar 那个东西好不好？不要讲出来，不要讲出来，好啦，小 T OK， 来，下一个谁来挑战我们阿本？恐怖游戏哦，小马，小马，你不用比了啦，打一打回去了，快点。开始，你的装扮是公主。是，我是，你晒黑也没有变比较好看。是，我是，总比你晒不会好。是，我是，然后你一二，马杰克那个魔术好烂。一那个二，阿本偶像剧演的很烂。什么偶像剧？算烂，你算烂，耐不住了。太像了，你看吧，我就说吧，人太好，没有攻击性。拉特，你算了啦，投降输一半，你回去做。好了，拉特，这看起来没有攻击性。我们前进一点，来，准备好了吗？来，开始。你这个死老人。是，我是，你这个年轻人，可是却不会讲话。是，我是，总比你讲那些废话好吧？是，我是，有讲废话有镜头，你没讲话都没有镜头。是，我是。他忍不住，他忍不住。想不到有，不要镜头了。有，这样有镜头，对，李泉。来。你现在照了，李泉跳舞给他看，吓他，快点！我觉得李泉照了他，照了他，腿短身体长的怪胎。是，我是，你这个脚很大的大脚哈利。是，我是，我脚大，但至少我站得稳，不像你动不动就跌倒。哎呦，是，我是，总比你用头去撞别人鸡鸡跳舞的舞步好。是，我是，至少我敢在大家面前乱跳，你不敢。哎呦，是，我是，可是，你一。打他！我居然赢了，怎么可能？是你赢的。对。好了，给我们阿本拍拍手。我们阿本是这个善良的一组了，但是要他这样亏人，其实有点困难度，是吧？来，推一下谁 ？Terry。李泉，你撑不过 Terry 的，我告诉你。那就战斗位置，好不好？来，战斗位置。开始，你先。李泉，你好像只有这张脸没什么用哎。是，二一，他咬下，二三淘汰，打他，淘汰，这什么烂东西，退下 ，Terry 有机会了，哎，加油，威廉靠你了，我跟你讲，卫冕者，我1000块都赌在你身上，好不好，威廉，看好你是笑里藏刀王，你给我好好的挑战一下，预备，开始。听说你根本就看 Andy 哥不爽，根本就想打他。是，我是。听说你呢，为了抱人家大腿，然后还把自己灌醉。是，我是。听说你到处跟人家要签名照，但是没有人家想要你的签名照。来。是，我是，但是你的粉丝好像越来越少。是，我是，我超少了，但是总比你没有去 The Party 跳好。哎呦。是，我是。
就算你去了也跳不好、啊、是我是有跳好是我是但是我总是在大舞台上跳你只能在这个圆圈圈跳哦是我是我是但是你在大舞台跳都一直要头栽地啊看不到脸是我是再讲下去我就你来讲讲你为什么认输？开玩笑啦，因为你很喜欢 Terry， 对不对？对啊，就觉得啊，同是体育的人不应该这样。对啊，我刚刚就是这样，人家两个很霸道，像女生哦、喔。我骂他的时候，我真的不敢看，节目效果，节目效果，对啊，都已经发抖了，真的这么好，不可以乱讲啊，不一定都要讲真的嘛，你说是不是？好啦，威廉输了，输了，下一个谁？阿伟。阿伟即将对上 Terry， 到底谁才是毒舌天王呢 ？One for two one。先礼后兵。我先声明哦，我等下乱讲哦，不一定是真的。什么痔疮？找不到都是假的，好不好？是，我是。阿伟先开始了。呀呀呀！预备，开始。Terry， 很熟悉这个照片吧？嗯，曾经是有拍过裸照。哦，我是。我有本钱拍，你没有。是，我是，我还出了写真集呢。开玩笑，没有本钱。哎呦。所以你没有。没有本钱啦，所以你。是我是，但是你的写真集比例好像怪怪的。是，我是，我可是写真集里面最好看的，但是最起码呢，我在这边可是粉红色男孩哦。是我是。是粉红色嘛？可是你唱片好像快挂了。是，我是我唱片挂，是因为小玉唱不好，不关我的事。所以，你起码我可以出唱片，你不行。是我是，但是我觉得呢，你在六个里面呢，一直抢另外五个人的话，感觉越来越看不起另外五个。哎呦，是我是我从头到尾都没有看得起他们。但是我跟你讲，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才华。但是呢，我一直有新的东西出来，可是你没有，你只会说，哎呦，我是 Dennis， 哇哇，你只会这一招干混的。是我是，是不是一直用 Dennis？ 谁会 Dennis？ 是不是？我想要吃饭了，下课。我觉得你为了钱会出卖朋友，我是为了钱，为了钱，要不要吃？这边好好，我看清你了。重点我们下，最后胜出的是阿伟，我2000块，很困难，1000块来给，谢谢。然后签名拍照了，来来来。他到后面声音都变了，真的有沙哑了。哎，重点他这有两个字。